大多是不定业，不决定受报呢，不定业比较多，决定业比较少。因为修习圣道，修身、修戒、修心、修慧，有修习圣道的缘故，决定受报的重业可以转变为轻，现世轻受。若有余无所知，不修身，不修戒，不修心，不修慧，如此之人，于小小的恶业呢，而得到大恶报。本来是小小的恶业而已嘛，但是呢，像滚雪球一样呢，这个水滴虽为溅盈大器，小小的恶业呢，这一生不好的修，不修身戒心慧的缘故呢，未来呢得到大恶报，转轻为重。如是名为菩萨所见，菩萨所见到的。又有知而不见，什么是知而不见呢？菩萨知一切众生皆有佛性，因为被诸多烦恼之所覆盖遮蔽而不能见到。就像我们呢，贪嗔痴烦恼满满的，不能见到佛性，叫做知而不见。又有知而少见，就是十住位的菩萨等等，知一切众生皆有佛性，然而见不明了，所见的佛性不明了，犹如在暗夜中所见不明了。我们在黑夜中呢，看不清楚啊。十住位等的菩萨呢，也是如此。乃至到了第十七卷，迦摄菩萨禀白佛陀说：“世尊，菩萨能如是知，得何等力？”菩萨能如此的明白，明白前面呢，我们大略说的这些事情，能够如是知，得到何等的利益？佛言：善男子，菩萨能如是知，得事无碍。菩萨能如此的了知，得到四种无碍的智慧辩才。有智慧才有辩才，所以经文说呢，增长智慧成就辩才。辩才有四种，经文说法无碍者，第一种呢，法无碍辩才是什么呢？知一切法即法明智，菩萨善知，善于了知世间、出世间一切诸法，以及一切法所安立的假名字，分别善巧宣说，没有自爱。又则菩萨遍知，菩萨普遍了知声闻缘觉菩萨诸佛之法，叫做法无碍智。第二，意无碍智，意无碍者，第二种呢，意无碍辩才，知一切法所有诸意，菩萨了知一切诸法所有的义理，能随诸法所立名字而为作意，能够随顺一切法所安立的名字为他作意，宣说义理，没有自爱。又则乘虽有三，一佛乘的乘啊，乘虽乘虽有三，声闻乘修四谛法苦集灭道，缘觉乘修观十二因缘法觉真谛理，菩萨乘行六度万恨。乘虽然有三种，菩萨了知
终究归向一佛圣，不认为呢有差别不同之相，叫做亦无碍辩才。第三，持无碍者，就是言持无碍。第三，持无碍辩才，顺治论、正因论、阐陀论、事变论，就是呢随顺治论，文字的字，随顺治论、正因论，就是生论、阐陀论、事变论，为一切众生来演说诸法。随顺这些论点呢的文字呢，为一切众生来演说诸法，名字义理言辞，他所运用的言辞呢没有障碍，众生呢都能够听得懂你在说什么呢，都能够明了，言辞没有障碍。又菩萨于一法之中做种种的名字，经历无量劫，言辞说不可尽。菩萨所用的言辞来演说这一法呢，运用呢没有穷尽，叫做持无碍辩才。第四，要说无碍者，第四要说无碍辩才，所谓菩萨凡所演说无有障碍，不可动转，无所畏惧，难可摧服。菩萨随顺众生种种的根性，他是属于这个好要人天圣啊，他喜欢修这个人天圣，他喜欢出离三界，这个部位生死，修这个声闻圣，他呢这个乐于善集，喜欢修这个独觉圣，他呢喜欢行菩萨道，喜欢利益众生。菩萨随顺众生种种的根性，所好要听闻之法，凡是有所演说圆融，没有障碍，不可动转，无所畏惧，难可摧折，难可降服。不论你怎么混乱呢，没有问题，不可动转，无所畏惧，难可摧服，难可降服了。是名菩萨能如是见之，即得是无碍智，所以能够教化一切，教人而化恶为善。首先我们要教化众生呢，就是化导他呢要断恶修善，从持戒开始，教人而化恶为善，教化上中下根一切有情，受持三皈依，皈依佛，皈依法，皈依僧，发菩提心，乃至呢受持菩萨三句境界，不退堕于声闻辟支佛地，所以能够悉以大乐。悉者完全，全部，以有予的意思，给予的意思。大乐就是大涅槃，如同大波涅槃经卷二十三说，有大乐故名为大涅槃，有大安乐的缘故呢叫做大涅槃，有常乐我净乃得名为大涅槃，有这个常住安乐真我清净，有涅槃四德的缘故呢才可以称作大涅槃。所以呢悉以大乐，就是呢菩萨教化一切众生，完全给予一切众生大乐，使令一切有情能照见佛性，证大涅槃，常乐我净，叫做悉以大乐。接着呢就是佛祖的解释，
虽云精进，若不广学多闻，增长智慧，则成暗证之谦。又有闻无慧，如把火自烧；有慧无闻，如执刀自割。闻慧具足，方可自利利他。这是普义大师的解释。虽云精进，前面地是觉知，虽然说呢要常行精进，但是若不广学多闻，增长智慧，菩萨行者倘若不能广学多闻，增长般若智慧，则成暗证之谦，就成为暗证之谦了。这个暗这个字，日无光，太阳没有光明，被乌云挡住了，被这乌云遮住了，叫做暗，昏天暗地。菩萨的心没有智慧光明，菩萨呢在心地里面呢没有这个佛法的智慧光明，也叫做暗，心地呢黑暗，不明白，不明白事理，不懂佛法，叫做暗。正呢是指正果来说，菩萨是正无上佛果，还是呢圆觉辟支佛果，还是声闻阿罗汉果？谦，谦这个字呢做动词来用，有耽搁的意思，延误了大事，叫做谦。名词呢就是过失啊，动词呢有耽搁的意思，延误了大事。菩萨发起殊胜广大心，我们发菩提心呢就是发起殊胜广大心，想要利益安乐一切有情，愿成佛度众生，为利众生愿成佛，发起殊胜广大心。但是不广学多闻，增长智慧，摄受般若波罗蜜，大智慧到彼岸。这时候呢退转堕落于声闻地、独觉地，没有菩萨般若智慧光明的引导，而证声闻辟支佛果，叫做暗证，则成暗证之谦。这种过失呢耽搁，延误了成佛这一桩伟大的事业，只是到达三百由旬，进入化尘，他就开始休息了，进入这个偏空涅槃了，停留在这个地方，不能继续前进，抵达宝所五百由旬，则成暗证之谦。所以呢大般若经中呢说呢有这个六千位菩萨，六千位的菩萨，他发菩提心呢行菩萨道，然而呢他证这个阿罗汉果位，经中说呢他没有摄受般若波罗蜜，不广学多闻呢、增长智慧，则成暗证之谦。又有闻无慧，如把火自烧。又则菩萨有多闻，
然而呢，没有闻思修慧，听闻佛法之后，没有如理思维、如说修行，所产生的真实慧，有闻无慧，有听闻佛法，但是呢，没有佛法中呢闻思修真实之慧，如把火自烧，如同在暗夜中，我们呢，在这个生死长夜当中呢，如同在暗夜中，手中拿着一把火，这一把火呢，是为了要照亮自己的脚下，安稳地走到目的地，不要堕坑落堑，不要呢失去难得的人生。火把呢从最顶端烧下来，快要烧到手了，我们手中拿着火把，这个火把快要烧到手了，就要赶快丢掉。没有智慧，当机立断，不赶快丢弃呢，就是呢自己拿着火把烧到自己。仗势自己有多闻，我呢对于这个比丘的戒法我听很多了啦，我从受戒以来呢听到现在呢听很多了啦，多闻我都知道，有闻，只是呢不如理思维佛陀之一教。有时候我们的心呢比较疏忽了，没有这个常常思维法义了，不如理思维佛陀的一教。汝等比丘与我昧后，应当尊重尊敬波罗提木叉戒，如同在暗夜中遇见光明，如同贫穷的人得到宝藏那么的欢喜。所以呢，也不如说修行，不好好的持戒，虽然有听闻知道的呢，但是呢，缺少去实践这个动作，没有去做了。有闻无慧，没有思维修习真实之慧，没有因戒生定、因定花卉之功德，如同把火自烧，白白的燃烧生命。是日已过，命亦随减，如少水鱼，斯有何乐？在这个池里面，这个鱼呢，这个水是固定的，我们生命呢，差不多是这样子而已啦，不会超过百年呢。每天呢，这个水每天在蒸发，慢慢的少了，我们的命光呢，慢慢的少了，如同把火自烧，白白的燃烧生命，一天过一天，一天过一天，今天吃饭，明天吃饭，每天这样吃饭，有没有修习功德呢？没有，白白的燃烧生命，空过一生呢，空过了我们难得的人生呢，你应当积极很多福德智慧之粮啊，应当呢累积很多功德才对啊，结果没有，就这样过去了。空过一生呢，得不到佛法真实的利益，有闻无慧，如把火自烧。时间到了，就说到这里，回向。圆通寺位于埔里，三面环山，灵秀所中，堪称为清凉佛地，是修行之圣处。开山和尚为圣照老和尚，祖籍山东，俗姓潘，生于民国九年，19岁追随满国老和尚到北京求法，后亲近体净法师，22岁依止出家，
27岁于湖北武昌普渡寺受具戒。民国56年师徒来台，59年到普里观音山建寺，隔年就大殿落成。季涛律师提议以《楞严经》跟选择圆通入流成正觉之修行要旨，决定四名圆通作为十方南众道场，以持戒念佛为宗风。继任住持为果清律师、上果下清律师。民国76年以后，相继在净律寺、德山寺、莲音寺、义德寺、南普陀佛学院等寺讲说为是菩萨戒、梵网经菩萨戒和比丘戒，期间并数次闭关专制弥陀，潜修波州三昧。律师是台湾持戒严谨、威仪具足的律宗大德，现任住持为信德律师，依止台南法王讲堂上卢下本和尚出家，为清宫和尚侍者3年，随侍研究戒法，为依止阿舍离护关3年期间，除每日诵食至官房外，即专心阅藏，早晚定课念佛，日背诵金刚经一遍，如是3年，皆以比丘戒法、菩萨戒法行持，至今20多年修行不错。法师深感戒法之重要，犹如慈母善护行者，催福众魔领得安稳。是中华国际失实协会。有鉴于现今各种天灾人祸层出不穷，众生身心受着许多内外的压力与伤害，为此慈悲置业成立中华国际失实协会，推广大乘佛教上供下施之慈悲法门，体认世尊施设此法之慈悲本怀。如此不仅能分担如来家业，布施者亦得福，实为名扬两利之善行。修施食与烟供法是增加福报的最快方法，不仅布施六道众生，可以增长布施者福禄寿财，生生世世福寿长，善根具足。也因为布施鬼道众生与众生结善缘，则能免除一切有形无形障碍，能对我们世间的生活需求事业有所注意。国际万场烟供自2014年4月11日起至2010年4月23日中午止，海内外共30万3025场。布施蚂蚁、小鱼自2015年5月21日起至2010年4月23日止，海内外共12311次。佛教慈悲置业曼殊势力中心为祈求全球早日脱离传染疾病、天灾人祸的威胁，恭请诺诺格西带领大家修持药师七佛仪轨，并给予教学，日期7月4日至7月25日，每周二晚上7点至8点半，地点台北市内湖区康宁路3段99巷10弄2号1楼，报名电话02-2631-0619，02-2631-0619。佛教慈悲置业花莲分会新逢观世音菩萨成道日，起见观音祈福法会，消灾超荐、点灯供水、药供、甘露施食、佛前大供，恭请法务僧众共同领众。日期8月5日到8月6日，星期六日，每日上午8点30分开始恭诵大乘妙法莲华经，地点花莲中心。
花莲市建国路160号，电话0383116730。0383116730，敬请与慧菩萨全程配合防疫保护措施。
生命电视与您一同以菩提心观世间情。接下来请收看菩提系列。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各位大德，在法句经故事里面，我们能够了解佛陀时候的一些真实的事件，尤其是很多是佛陀的弟子们，他们遇到佛法的学习修行的真实的过程，对我们来说呢，这一些故事都是很宝贵的，而且读起来非常的亲切。所以在法句经里面的故事呢，我们就像在回去佛陀的时候一样。所以从这些故事里面，我们看到的呢，是非常朴拙的这样的一种实际的状况，没有任何的修饰，所以有一些的开示呢，也都是非常简洁的。那也让我们从这一些的故事里面呢，更有这种跟我们生活非常接近的这样的一种实际感觉。所以我们也更能够深入的去体会佛法，实际上呢，也就是在我们身口意三业，在我们的生活起居里面，那怎么样子能够实际的运用，让我们可以有一种从心里展现出来的这样子的一种真实的体会。所以我们已经进入到故事里面的第七品，也就是第七个类别。那这个题目呢，是以阿罗汉品这样的名称，也就是收集了很多在佛陀的时候证到阿罗汉果的圣弟子们啊，那他们有什么样的特殊的修行法门，或是他们有证到圣果的时候呢，他们有哪一些的行为的特质。那这里的故事呢，我们就要提到的是第七品里面的第七个故事，也就是一眼失明，就是指着一位很小的一位小孩子啊，那么他证到阿罗汉果以后呢，他所发生的事情呢，就是跟他有一只眼睛受伤失明有关系，所以用这样子来作为他的名称就是这个故事的题目啦所以这个故事呢，就是叫做一眼失明就是有一个眼睛呢就是失明，就是受伤了那对照这个故事的法语啊，因为我们在读法句经的时候呢，有的是只有收集法句，那有的呢，就是把法句配合一个故事来互相对应。那我们现在所读的就是法句经故事集啊，所以又有法句经，也就是佛陀快开示的时候他很简短的这一些的内容，然后配合的故事就是一眼失明。那这个法句呢，是第96句啊。
因为这一品就是欧罗汉品，所以呢，法句的开示也是让我们知道欧罗汉的特质。所以这里的法句的内容就提到说，欧罗汉的身口意清净，欧罗汉智慧具足，究竟解脱，究竟极净，不受生命中的得失左右。从这一句的法句里面呢，让我们知道欧罗汉的特质，也就是欧罗汉所证悟了以后呢，他有哪一些的境界。那第一个所提到的就是身口意清净啊。那我们在谈佛法的时候呢，常常都会提到说，哦，清净啊，啊，没有烦恼啊，啊，那这样子的一个修饰的状况啊，用清净来修饰，就是形容一个啊证悟的人呢，啊，他所表现出来的行为，啊，他用清净这两个字来形容。那清净本来我们啊，在一般世俗里面呢，啊，我们就会来形容说，啊，这个地方很清净啊，那我们会想到说，啊，这个所在呢就是很清气的，啊，很清幽的，啊，就是没有杂染啊，啊，没有这一些的啊，这种好像让我们觉得啊非常厌恶啊，啊，这些的状况。那用清净来形容一个人的身口意啊，我们说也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啊，他的一种身体的动作，还有他的语言，从口里面讲出来的话的内容啊，或者是讲话的态度啊，啊，讲话的这种语气啊，那还再加上意，也就是我们的思想啊、念头啊，或者是我们情绪啊，这一些呢，都是我们一个人他有动作的时候呢，都是透过这三种的啊，这种好像啊层面呢，啊，表现出来。所以一个是身体啊，啊一个是咱的口啊，就是咱讲的话啊，一个就是咱的念头啊。所以身口意三业，那用清净来形容的时候呢，就是表示说啊，我们透过这三个方式所做的行为呢，基本上呢不会伤害别人啊，也不会让人家啊起烦恼啊，所以这样子的一种情况呢，也就是我们所作所为呢，我们应该都是非常的清楚啊，而且很小心，而且会有一种啊自我的观察啊，那尤其是我们说啊，这个所做的这些的动作，我们就要有一个比较啊一种维系的观察，就是不是任性的，而是用一种很清楚觉知的状态啊，在做我们的身口意三业。所以这里提到说，欧罗汉的身口意清净啊，那就是表示说证到欧罗汉果的一个圣者啊，他是从修行下手。那修行的基本呢，也就是要常常能够觉知自己的这一些的行为啊，乃至我们心里自己的想的东西，还有我们心里的这些的状态了。所以一句我们平常好像蛮熟悉的啊，也不会特别注意的话呢，那我们把它当作一种学习的对象的时候，那我们啊就能够很维系的去体会啊。那这样的时候呢，其实好像佛法呢啊也是就呈现在我们的所有的身口意三业里面呢，啊，那整个修行呢，实际上也是要我们趋向能够清净啊。因为相对的，也就是我们啊，就是
一般的凡夫众生啊，我们比较不愿意自己去观察我们自己，或者是好像委屈自己的感受啊、情绪啊，我们都比较会叫做任性啊。所以我的感觉怎么样，那我就觉得说我应该就是要怎么样子来把它反应啊、表现啊。那阿罗汉呢，就是正好是站在能够自我观察的这样的一个态度所以他能够达到清净那第二个又提到说阿罗汉的智慧具足，那这里呢我们也是对于智慧平常也是蛮常常听到的说这个人很有智慧啊，那大部分呢是表示在一个人他很聪明啊，或者是他对一些事情呢就是反应很快那在这里的阿罗汉的智慧呢，我们能够了解的第一个，他能够观察事物的真相，也就是所有的世间的这种互相之间的关系是由各种不同的因缘来合合的，所以他能够观察这一些的实际的关系。那这样子的时候呢他就不会说因为这一些因缘的变化然后就起这种我们说又被苦恼的这些的反应而且在智慧具足的时候呢，他也能够观察事物既然是因缘来合合的呢，那就不会起执着的心就是因缘成就了，那就是会好像展现成一个事物的呈现那如果因缘变化的，也就是说那我们以最简单的就是说我们很喜欢的一个桌子那买的时候是全新的啦那色泽啦跟它的形状我们都觉得很满意，可是用久了呢就开始脏啦，然后色泽也褪啦，或者是乃至这个桌子呢就开始变形了那我们碰到这种情况我们第一个可能我们会舍不得，然后再来呢我们就会觉得说这个心里呢就会觉得好像种种的这一些的这种不愉快啦那这一些呢也就是我们对外境起了这样子的一种执着的心，而没办法去接受就是有一些的因缘的变化，那乃至有一些是更加的一种人世间的那这些的关系的变化啦，或者是我们想要成就的一些事情的这一些的理想啦那我们的心呢总是非常的就是非常的执着要趋向哪一个目标啦可是在变化的过程我们可能呢也没办法去调整自己所以在这些的反应里面呢也就是在考验我们能不能对真实的现象有一种能够适应的这样子的一种态度那这里呢也就是阿罗汉能够证到的智慧能够表现出来的。所以下面接着又提到阿罗汉的特质呢，就是究竟解脱，所以这个部分的解脱呢，也就是阿罗汉他的主观的这种内心对外境的这些的变化他就不会起贪嗔痴这些的这种我们称作根本烦恼就是贪呢我们会想要就是取得我们喜欢的那嗔的呢也就是我们要排斥我们不喜欢的那这一些呢实际上都是我们心里的一种平静的障碍，所以我们的心在追逐这些贪嗔的这种情况基本上它就是一种无明，也就是痴，也就是我们没有办法看到自己的问题那这样的情况呢，它就是造成我们的心经常也都是在这一些的状况里面起伏了所以下面就紧接着说
欧罗汉他是究竟解脱之外呢，又究竟极净，所以这个极净的状态也是指着心能够没有受这一些啊烦恼的波动啊，所以心随时啊都是保持很安定的啊。那即使有外境的这一些的啊对境的影响啊，那也都是能够观察啊。那这样子的时候呢，心都不会有任何的这一些的啊波动的影响啊啊。所以说最后一句呢，来形容欧罗汉的特质啊，就是不受生命中的得失左右。也就是说，我们一个生命啊，这些的过程里面呢，我们好多的这一些的啊对境啊，有的是我们希望得到的，那这个就是得啊，就是本来我们就是喜欢啊能够获得的。那有的呢，就是我们得不到的，那就是失了，或者是我们本来已经得到，后来呢又变化了，乃至失去了哦。那这样子的这种状态呢，通常我们心里也会有这种起伏不定啊啊，因为得了我们会高兴啊，那失了呢，我们就会痛苦啊、悲伤啊啊。那这个时候我们的心呐、啊、就不定了啊，所以讲这样子的一个欧罗汉的境界呢，实际上讲的都是我们实质生命的问题啊。所以我们常常啊谈到佛法，那为什么是让我们能够真实的提升我们生命的宽度、广度跟深度啊？主要的也就是要让我们能够看到我们生命里面啊真实的状况，讲的都是我们自己的事情啊。所以说佛法啦，其实就是讲咱自己的事情，讲咱生命里面啊会当啊观察咱自己啊有什么啊状况啊，让咱呢会当啊得到咱心内会当啊清楚的观察，啊个会当安定啊。好，所以这句话的这个法句的开示啊啊，实际上也就是让我们从凡夫众生里面呢、啊、去对照啊一个欧罗汉的圣者啊，他是这样子的一个啊，就是趋于圆满的这样的一个境界啊。所以我们这样对照对照的时候啊，实际上也是让我们啊就是起一个向往啊，能够来让我们在生活里面的种种的这一些的啊比较远离圣者的状况啊，能够加以提升呐 啊。那接着呢，我们来看这个对照法句的布施啊，就是应该就是针对这个欧罗汉的所证到的这样的境界啊。那尤其是最后一句说啊，一位证到欧罗汉的圣者啊，他不受生命中的得失的左右。因为这个故事它的题目就是一眼失明啊，就等于是说一个人的眼睛是最宝贵的，我们说是灵魂之窗啊。那连眼睛两个眼睛都失去一个眼睛啊，那这个是多么严重的啊损失啊。等于是我们看啊，就是两个眼睛只剩下一个眼睛，那这样子的一个啊这种损失呢啊，对欧罗汉来说呢，他也不会造成对他的生命的这样的起伏的影响。所以我们从这个故事里面呢，我们来看啊，就是这一位失去一个眼睛的这个主角啊，就是一位小孩。那在故事里面提到说哦，原来他是只有七岁，然后呢因为他啊生长在一位啊就是佛教家庭啊，尤其是他的父亲啊非常渴望他能够出家做沙弥啊啊，所以他就啊非常的鼓励他的儿子啊能够出家。然后呢这个小孩呢应该也是很有善根福德因缘啊，所以呢
他在剃度之前呐、啊，他就已经开始学习禅修，所以就有一个啊，就是让他能够修禅修的一个专注的对象啊，像我们讲的啊，就是一般呢啊，禅修的方法呢啊，就是佛陀的时候呢啊，最重要的两个对象呢，一个是我们的呼吸啊，那一个呢啊，就是能够观察这个我们的身体啊，它的变化，然后到最后呢，就是白骨观呐、啊，啊，所以叫做不净观呐、啊，啊，那在故事里面是没有明确的讲到这位小孩他禅修的观想的对象是什么，不过呢，就提到说他非常的用功，而且啊，就是专注观想这个禅修的对象。就等于是训练他的心一直都很专注啊，在他这个禅修的这个对象上面啊，所以呢在他剃度之后呢啊，他非常的专注，结果呢他就马上就证到阿罗汉果啊，那这个部分呢应该就是他的用功跟他过去啊，他前世的这种善业的基础啊，那这个故事的主要的内容也就是提到说，当这位小孩他证到了阿罗汉果以后啊，那其实他的生活行为啊也都还是一样保持一样啊，所以呢他有一个啊就是师父，也就是说一个啊长者啊啊尊者的这个啊长辈，他叫做提舍，那这位沙弥呢他应该就是当他的侍者啊，啊，所以呢，他就陪伴啊这个尊者提舍尊者呢。那么有一次呢，他们因为啊要去啊就是顶礼佛陀啊，啊，所以就从他们所住的精舍呢，就一路呢就要去啊礼拜佛陀。那在这个路上呢，他们就住在一个这个啊好像挂单的一个寺院里面呢、啊，啊，那么这个晚上呢，这个尊者啊，提舍尊者、啊、他就睡了。那这位小孩啊，这个沙弥啊，他就没有提到他的名字啊。那他呢，整晚呢就守在这个啊长者的旁边呢、啊，就没有睡。然后到了清晨的时候呢，他才好像有一点点就是啊，有点累啊，他就睡了一下，结果他在睡的时候呢，啊，这个提舍尊者啊，哎，他就醒了啊，因为早上了嘛，所以他醒来啊。那他不知道说这个小孩呢，他是整晚没睡啊，只有在清晨的时候才刚刚入睡一下子。所以当时呢，这个提舍尊者啊，他就看着这个沙弥睡着了，他就想说啊，这么晚了还没有醒来啊，所以他就要把他叫醒。然后他要叫醒他的时候呢，他就用他的扇子啊，因为印度很热嘛，所以他们常常用那个棕榈树啊，或者是啊这个比较大的树叶啊，就做成一个扇子，大概很简便的这样。那他就用这个扇子去啊，好像要去叫醒这个小沙弥啊，结果他一不小心呐、啊，啊，就是这个扇子呢就碰到这个小沙弥的眼睛，就把他打伤了。然后这个小沙弥就醒的时候啊，他就因为眼睛很痛啊，啊，所以他就用他的一只手呢，就去啊遮着他的这个受伤的眼睛啊。然后呢，因为他发现这个提舍尊者已经醒了嘛，所以他作为一个侍者啊，就赶快要去打水来给他洗脸呐、啊，啊，还有呢去打扫这个金色的清洁啊，啊，所以他都用一只手啊，那。这个时候呢，这个尊者呢就看他，哎，怎么拿水给他才用一只手啊？然后做事都用一只手啊？就告诉他说，哎，你这小孩子，你应该对啊长辈要尊敬，都要用双手啊啊。那这个时候呢，这个小沙弥呢，他遮着这个眼睛啊，可能这个眼睛受伤又流血啊，然后尊者呢才看到说，哦，这个啊小沙弥的眼睛根本就是受伤了啊。而且是他自己的疏忽把他啊弄伤的，所以这个时候呢，这个尊者啊，他心里啊就真的是
有一个感动啊，然后他就观察啊，就说哦，原来呢，一定这个小沙弥啊，他已经有证到一个境界啊，所以他在受伤之后啊，也没有生气，然后受伤之后，他还是可以啊，一样不动声色的这样子操作他应该做的这些的事情啊，就表示他已经不是一个普通的人啊，因为我们要是眼睛被受伤啊，不只是说小孩子会哭啊，大人也会生气啊，啊，我们就是发脾气啊，然后就是啊很多的这些的情绪反应啊，可是这个小孩子都没有啊，还而且还这样镇定的在工作啊，所以这个提沙尊者呢，他就深感啊，就是啊歉疚啊，而且他对这个小孩子呢啊也非常的啊就是赞叹啊，所以他也跟他道歉啊，但是这个小沙弥呢也告诉这个长者啊，他说其实也不是这个长者的错啊，那而是业报啊，所以这个是小沙弥呢他自己本身呢真的做到这样的一个事情，而且他能够啊真的看到啊一个事情的真相啊，那至少呢他也没有责怪这个长者了啊，所以呢这件事情呢让这个提沙尊者啊也特别的感动啊，然后他自己也觉得非常的内疚了。可是后来呢，就是他们啊能够啊真正抵达到佛陀那里去顶礼佛陀的时候呢，那佛陀啊他观察他们在路上所发生的这个事情啊，他就想啊就讲说，欧罗汉呢他不会对人动气啊，欧罗汉呢他能够控制他的感官的冲动，内心究竟宁静安详啊，所以这个就是佛陀呢在让我们知道说，这个小沙弥呢他实际上已经证到欧罗汉果呢，他就是表现了欧罗汉果从内到外啊一致的这样的一个啊境界啊，都是极静的啊安详的，那对一切外境的这一些的这种伤害呢，他也不会动怒的啊，那我们好好的体会这样的一个啊境界吧啊，那我们也把我们学习功德来做回向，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护持台湾燃灯功德会，邮政划拨，户名社团法人台湾燃灯功德会，划拨账号50323858，50323858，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202-608，012-001-202-608。有关弘扬佛教教义及活动相关之供养僧众、供斋、点灯、慈悲施食、药供念供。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特为病苦者起建49天药师法会，恭请慧信法师主法，日期7月20日农历6月3日起至9月14日农历7月30日止圆满，时间每日上午10点半。逢星期三休息，联络电话06271-6616，06271-6616或06271-6612，06271-6612。